今天教你钩这款爱心挂件，圆润的爱心加上彩点点缀，让织物更加丰富多彩，做成书包、挂件或者钥匙挂件都很不错。线采用到如意鸟云装和月下莲彩，两股合在一起钩织，以及 3.0 毫米钩针，第一圈环起6个短针，起立这针不算针目。收紧线圈，与第一个短针引拔，起立1针，第二圈6个短针加针，也就是每个针目里钩2个短针，与第一个短针引拔，起立1针，每圈都需要，后面不再演示。第3圈1个短针1个夹针，为1组钩6组。一组用掉2个针目。第4到5圈，每圈18个短针，与第一个短针引拔，断线，一模一样的再钩一个，不断线。与第一针引拔，不起立，拿出另外一个，在引拔针位置引拔连接，起立1针，钩第6圈36个短针，左边半圆钩18个短针，接着剩下的半圆再钩18个短针，与第一个短针引拔，起立1针，每圈都需要，后面不再演示。第7圈36个短针，第8圈先钩7个短针，接着钩2个减针，减针钩法，挑2个针目的外半针合并成1针。外半针，下个针目外半针合并成1针，这是第2个减针。接着往后钩14个短针，2个减针，第一个，第二个，接着往后钩7个短针。接着按照屏幕上的顺序进行钩织剩下的，完成后用缝合针收一下口，一颗彩点爱心就钩织完成了。